真实是最值得守护的。我爱音乐，它让我找到真实的自己，因为我的想法、我的情绪、我的体验、我想表达的都在我的音乐里面，就像《敢 Roleplay》 这首歌一样，我很享受这种状态。站在演唱会的舞台上，看到满场的鹿角，我脑子里只有一个想法：听我唱歌的人越多，我越有责任保持真实。这个时代有太多机会，要百变很容易，变个造型，换种风格，或者换条路就变了。最难的是敢不敢做自己。我敢，敢用真实成就更好的自己。真实如初，古罗旺斯，欧舒丹。